冻得邦邦硬的发面三角形的烧饼，发面的冷冻生胚烙出来依然是暄暄软软的，加上点自己爱吃的肉菜，早餐几分钟就搞定了。总有姐妹问发面饼能不能做冷冻生胚，也是一样能的。咱今天就做一个发面的三角形的烧饼，给它冻到冰箱里，这样咱什么时候吃的时候直接烙就行。加上点酵母，一点的白糖，用37、8度不烫手的温水，把它先搅拌成絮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。现在天冷，面醒发的会慢一点，咱可以锅里做点37、8度不烫手的温水，底下是不开火的哈，然后把这个面给它放进来，这样子的话有温度有湿度，它就会醒发的比较快一点。前2天做的那个水嫩鸡排是不是很嫩很好吃？今天再给大家分享一个鸡肉特别简单的做法，也是超级的嫩的啊！把鸡胸肉给切成小薄片，然后这个鸡胸肉吃起来更嫩滑，咱就加上点这个食用的小苏打。小苏打的话，它是嫩化肉质的，然后给它抓一抓，给它抓匀了，腌个15分钟左右。腌好的这个肉，给它多清洗个2遍，洗掉那个小苏打的味道，把水分给它攥干了，再加一点点的料酒，一点的生抽，再来点蚝油，再来上一勺这个小朋友可以放心吃的儿童的奥尔良腌料，一抓给它抓匀了，下面再来上一层食用油，给它拌一拌，用油去锁住水分。这么简单的给它一拌，拌匀了之后，着急吃的咱就腌个半个小时左右就可以直接用了，不着急的就可以像我这样给它放到冰箱里冷藏腌一晚上，第2天再去用都行。放温水里这个面一会儿它就醒发起来了，我给它拿出来，揉面给它排排气，把它分成了10个小剂子，小剂子多给它揉一揉，揉圆了，加上来一个油酥，1勺的面粉，加上点椒盐粉，泼上个热油，调成这样黏黏糊糊的稠酸奶状。这个就是油酥，烙啥饼都可香了。把小剂子给它轻轻的擀开，表面都给它薄薄的抹上来一层油酥，然后就这样给它折成一个三角形。都弄好了之后，咱从第一个包好的开始，这样先给它正反2面上下左右都给它均匀的压一压，然后再给它轻轻的擀开。我这个就把它放到油纸上了，这样方便冻到冰箱里。咱吃芝麻的表面还可以再抹点水，稍稍的撒点芝麻，这样吃起来更香。轻轻压一下，这样芝麻不容易掉。好了之后给它密封盖上，2次醒发个15分钟左右。醒发好的这个面胚给它放到保鲜盒里，然后咱就这样摞起来，发面的不要摞太厚，2层就差不多了。密封给它盖起来，冻到冰箱里。这个冻了1晚上的烧饼冻得邦邦硬，有几个今天早上吃，其他多的咱给它分装到密封保鲜袋里，就这样密封冻到冰箱里，什么时候吃的时候直接烙一下，跟今天现做的一样。好的这个肉咱也可以一次多做点，就这样给它分装起来，冻到冰箱里，什么时候吃的时候直接煎都行。锅里来点油，冻好的饼不用解冻，直接搁锅里来烙，边上喷点油，锁住水分，盖上锅盖，小火先慢慢烙，一面上色，给它翻个面。害怕它不好熟的，咱可以2面稍微的都煎焦黄了之后，给它稍稍的点点水，盖上锅盖去焖煎。饼是一定能熟的，而且烙出来也不会硬。水分收干，2面再稍微一烙，焦黄它就好了。发面的冷冻生胚烙出来依然是这样暄暄软软的，2个小口袋就可以加上点自己爱吃的肉菜。锅里来点油，把我们这个腌好的肉下锅，给它划熟。嫩很嫩的，特别好熟，给它一扒拉变色就差不多熟了。这个肉超级的嫩，咱不管是夹饼吃，还是说拿个生菜包着吃，都可好吃。这样加上鸡蛋，还有我们煎好的鸡胸肉，再配上一碗我昨天晚上预约好的米糊，吃早饭喽。提前做好，冻到冰箱里，这早上热热乎乎的10几分钟就吃上了，简单又好吃。